正好哥们说让他闺女给我生个 baby， 行了，老弟，知道我闺女最近身体不舒服，提前都准备上红糖水了都。那你咱俩这关系是不是？那你姑娘那不就我姑娘吗？这红糖水真管用，喝完肚子就暖和了。你得多穿点儿。是啊，这你得听你许叔的啊，降温了啊。对，你这穿这衣服可不行。我这又咋了？ 这衣服太单薄了，这穿的啥呀？不对啊，不对劲儿。不是，这屋不黑吗？给你开灯不就完了？你这开的啥呀？不正要氛围啊？什么玩意儿氛围？赶紧给我关了！说浪漫了吧，别关啊！对呀，关了，听见没？我不寻思给我宝妹整点情调吗？你这老关关关的！你小子是不是又在这玩挑战的你？你给我关！给我关！我跟你说好了，跟你说，哎哎哎，啊，干什么呢？有啥事你就直说。那你要这么说的话，那我还真有个事儿。只要你别对我闺女这样，有啥事我都能给你解决。你说的，能不能？ 我想要个小baby。哎，啊，你看我闺女干啥？不明白吗？哼，我明白。来，你过来，就说你同不同意吧。来，你先过来，我同意。啊，来，你先过来。你同意啊？你爸同意了，你听见没有？那是不是得改口了？改什么口？这别叫老弟了，叫女婿啊。同意了。<笑> 我同意，我他妈！给我来小baby了啊！给哥们的闺女占腿，不是，当时你这腿毛是不是给刮过了？哪有腿毛？不是，这老后腿毛你看不见啊？我如此光滑的大长腿，哪有腿毛啊？从哪看出来的？干啥？ 我第一个没看住，你就跑我姑娘房间了，是不是？有出息！不是你闺女，她有腿毛，是不是随你啊？什么随我？我又没腿毛，他妈有腿毛，反正随他妈。不是你给我出位！不是你别拽我呀！你以后能不能别老随随便便进我闺女房间？干嘛？没事啊。那你拿手机干嘛？没事，我玩。 哎，你干啥呀？我说你腿毛太长了。你腿毛太长呢？不是，你咋这么犟呢？跟你爹似的。我跟我似的，你有事没事儿？不是，你俩看不见吗？这都快滋出来了。我看你那鼻毛这么还滋出来了，来来来，我给你薅个鼻毛，来来来。这是干啥？你不说你没腿毛吗？你要是真没有腿毛的话，我从这边撕下来，不疼。真的要撕了，肯定不疼。 那我可撕了，疼吗？不疼啊，我没有腿毛，我疼啥？那可能这儿是真没有，这儿肯定是有，这儿也没有，这儿也没有。不信你撕开，肯定不疼。疼吗？不疼啊，我没有腿毛，我疼啥？不是你这一直盯着手机看，你的眼睛还要不要了？我跟我闺蜜聊天呢，闺蜜要买房，我们打算明天一块去看看，买，这就跟我闺蜜说一下。 真不疼，不疼啊！不能啊，这么多腿毛，它不能不疼啊！我没有腿毛，没有腿毛的呢。这回疼了吧？不疼啊。那可能是这边腿没有，可能这边腿有，是那个。哎，啊！ 我咋感觉这不对劲儿呢？哪儿不对劲儿？你是不是想占我闺女便宜？这么明显吗？我操！喜欢的哥们的闺女来我家，不是你咋了？你来我这啥也不干，你在窗户这看着，看啥呢？都看半个点了。下一对情侣是在亲嘴。啊？真的？完了？哎呦我的妈呀！还真是。这大雪好天，他俩也不亲嘴。 不是你是不是有点不地道啊？那人家情侣亲嘴，你在这偷看，还看半个点儿？你想亲吗？我呀，嗯，想不想？嗯，当然想了。真的？
那但是人家，我都没不好意思，你还不好意思上了？那我肯定不好意思呀。你就说你想不想啊？那我肯定想啊。那人家男朋友能同意吗？滚啊！我说我同意。哦，哈哈，原来是你同意啊。那你跟他们认识啊？你什么意思？那你说你同意，那你同意就行吗？许愿，你到底是真不懂还是假不懂啊？我说什么吗？中文听力考试正式开始。你说什么了？我懂不懂啊？真正的懂不需要说，你不说我怎么懂呢？我都说出来了，还有什么意思啊？我不说你应该懂啊。不是你说的，我不就懂了吗？我又不会读心术，我知道你什么意思啊。没什么意思。是，确实没意思。对。现在我说什么都没意思了，是吗？是我说的没意思吗？是我没意思。不过跟你在一起确实挺有意思的哈。哈哈哈哈！我知道你什么意思，我前女友比你有意思多了，好吗？还我没意思，我很有意思了。我跟你说，我特别有意思。请问他到底什么意思？哥们的闺蜜在我家贴春联，然后故意给他爸爸打电话。哦，我是想问问你那个春联贴完了吗？什么关动静？没事，我俩看电影呢。你不说帮你许叔贴春联吗？啊，是啊，边看边贴嘛。你这是啥电影啊？不是爸，你听我解释，我，老不出你的嘴，像雨在沙里游。明知道打我这儿来了，你俩干啥呢？贴春联啊？真贴春联吗？这不废话吗？你这个小，你给我等着！来，你要过来呀、啊。你要过来的话，你给我俩带点吃的，我俩没吃饭呢。妈呀，真来了！看你是年底了，你脾气错了是不是？我来，我来给你亲亲。妈呀！我给你打电话的时候，你干什么呢？没干什么，那你那是什么怪动静？啊！哎呦我的妈！这什么玩意儿？是不是那个你给你闺女打电话时候用的？挺得劲儿的，灵魂提取器。许愿哥，您是喜欢胸还是腿呀、啊？啊？那我肯定是喜欢胸啊！哎，不是，不是，我就吃个鸡胸肉，你也打我呀？